我心里好想为什么我的经痛很痛苦呢？要没痛苦，阿弥陀佛。我是这个，你懂不懂？我是不烦我，很久很有没有过什么东西呢？其实。靠！为什么我的经痛还能痛苦呢？要人求，靠！神魂界，阿弥陀佛。可以讲，超心者，一人靠心人，不是很可怜啊！这个，你懂不懂啊？你哭什么东西呢？你的哭的没有用啊，就是。你这个人就很好很好，那个阿弥陀佛，你懂不懂？我是你的师父，为什么你的很痛苦呢？哈哈，我跟你讲，那个这个人，我有很多烦恼。你烦什么东西呢？你哭什么东西？哈哈哈，你的很好的人，那个就是很好的人，你懂不懂啊？如果那个你的很好的人，你懂不懂？你的很好的人，我有很多烦恼啊！阿弥陀佛，我是你的师父，师父来过来看你的，为什么你的很烦恼呢？你讲要买很多，哈哈，你哭我看你讲哈哈，那个这个人都很好的人，我有很多烦恼了，烦什么东西呢？我你的师父要照顾你，你懂不懂啊？阿弥陀佛，我回家了。没办法，怎么？没几百呀？ơi tụi mày các bạn tôi có đi sập không? Em thì không mấy chị vậy chúng mình xí xí
谁欺负了俺母子外头？啊，不能，谁欺负了？你们是那个问题是，哦，嘿嘿。